深灰色百万轿车驾驶到一半，突然往右前方冲撞，丝毫没有减速，整辆车还转了半圈，发出巨大声响。不好意思，那个先帮我靠边一下。现场更是一片狼藉，灰色轿车右前方车头毁损严重，而被撞的白色百万轿车则是左后方车尾被撞烂，另外还有四部机车也遭受波及。有听到那个破断声很大声，我们在上班没办法跑出去看。整起事故就发生在27号凌晨1点多，驾驶灰色轿车的是一名20岁的张姓男大学生，他跟朋友在信义路四段一家酒吧餐叙之后，就开车往通化街北往南方向走，结果自撞路边汽车跟机车，其中还有一辆机车女骑士才刚把车停好就被撞，所幸只有手部挫伤，没有大碍。它的酒测值换算成呼气酒测值的话，约每公升1.3毫克，已明显超标。那全案依违反公共危险罪，移送台北地检侦办。我们事后警方在询问张姓男子的笔录的部分，他对于当天参叙完到他发生事故这一段过程，他是没有记忆的。根本像是睡着一样，连几点离开酒吧都不知道。肇事的20岁男大生并非车主，车子疑似是借来的。酒后驾车醉到没意识，所幸没有出人命，否则赔也赔不起。TVBS 新闻黄冠宇配传特报道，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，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